Apple 终于推出了大机 HomePod 二代，不止售价比起以前更加亲民，音色都比起旧款 HomePod 有升级，加上有内置温度计和湿度计，不理是娱乐体验又或者是建立智能家居， HomePod 二代都帮到手。今天就跟大家讲下有什么可以做到啦。HomePod 二代因为用上振幅大 20mm 的长冲程低音喇叭，一只的声音就已经比旧款有力。两只 HomePod 二代还可以连成一对来用，听歌效果更好，包围感更加劲。